鸟母会疼。树林内底有真侪鸟仔在唱歌，真好听，也有鸟仔囝在吼，啾啾啾。有一只狗走来树林内底，在找有甚物通食的。伊看到一个鸟仔树，内底有几若只鸟仔囝，伊就直直踏，直直跳，想要甲遐个鸟仔囝。忽然有一粒石头仔夹着迄只狗的目睭，迄只狗也疼也惊，该该叫，直直走。涂骹有一只鸟仔倒伫遐，实在夹着狗的目睭的，毋是石头仔，是鸟仔某。伊惊了伊的囝互狗咬去，所以家己啄对狗的目睭，互伊通着惊来走去。虽然鸟仔某自安尼同时伫遐，总是鸟仔囝无代志啊。嘛加再还阁剩鸟仔爸通饲因大汉。鸟仔某下性命来救伊的囝，咱的妈妈也安尼疼咱。爸母疼囝长流水，爸母疼囝是天性，自然无时停困。